大家好，我是大猛。话说上次咱做那个骆驼的驼峰还剩下半个，看到没，就是这半个扒了皮的驼峰。可以说啊，这个东西啊，就是整个的一个骆驼的肥肉，就是那个味儿。这个骆驼的驼峰它有一股特别腥的那一股味儿。今天我准备吸取一些小伙伴的意见，把这个骆驼的驼峰咱给它炼成骆驼油。咱啊先给它切成小块，再给它冲一冲，洗一洗，它上面有些毛嘛，有些脏东西。下锅焯水，来点料酒去一下它的腥骚味儿。这焯出来的浮沫咱给它打出去。没想到这骆驼的驼峰啊，它也有浮沫。焯好了，咱给它盛住。咱还是用水淀法。这焯好的驼峰搁进去。刚开始啊，咱给它先大火啊，把水给它熬干。你们看，貌似已经在出油了，看见没，这水熬干了，这真的在大量的出油啊，这就是传说中的骆驼油。哇，这油出的真是太多了，明显这个驼峰变小了很多啊。就是我闻着这个香味儿，我老是感觉服不了这个味儿啊。你看这个熬出来的油，它也是这种浅黄色。炼到这个程度可以了，把油渣咱给它捞出来。把油呢给它盛到盆子里。小酒一满，你们看啊，这个驼峰的啊，出油率真不错啊。那么一大盆的那个驼峰，看最后还剩了这么一小盘这个油渣，就是不知道这玩意下酒喝味道怎么样啊。来兄弟们，我先喝一个啊，哎，这油渣怎么看起来感觉干干巴巴的。不行，不知道为什么啊，我感觉这个香味啊，哎呀，哎呀，我老是接受不了这种香味。我不知道别人怎么吃的哈，他们内蒙古本地怎么吃的，我是这个香味我接受不了，我感觉这个香味我吃了想吐啊。算了，不喝了。行了，兄弟们啊，骆驼油有药的吗？有药的我给他快递哈。今天视频到这了，下期再见了，拜拜了。这玩意真吃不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猛。今天咱吃猪蹄儿，兄弟们，你们看啊，这是八个猪蹄儿，花了140。要说这猪蹄儿，我就爱吃熏猪蹄儿，所以啊，今天咱做个熏猪蹄儿，顺便喝点儿。你看这几个猪蹄儿啊，它已经烧过了，但是它有的烧的不干净。来，咱再给它烧一遍。再用水啊给它略微一泡，然后啊，这老规矩啊，咱用钢丝球把这烧焦的表面给它打磨干净。冬天干这活这水是真凉啊。这是最后一个了，打磨完了，把这中间给它来上一刀，哎，这样炖的时候它比较容易入味儿。下锅焯水了，必不可少去腥三件套，料酒加上，你看我这料酒都大桶的，这焯出来的浮沫咱给它打出去。焯好了啊，把猪蹄再给它捞出来。
起锅倒油，放入葱姜，还有咱准备好的佐料，然后呢，咱给它炒，把佐料的香味儿咱给它炒出来，加水，猪蹄儿下锅，来点鸡精，生抽，再来一点盐入底味儿。老抽来点，上一下颜色，先给它卤熟，大火煮开之后啊，小火一个半小时，这猪蹄儿连炖带焖将近俩小时了啊，来盛出来，准备开始熏了，锅底呢咱给它铺上锡纸，撒上白糖，来放上这个小篦子，把猪蹄儿给它挨个的摆上，有点放不开啊，放不开就给它挤挤吧。冒着这黄烟的时候啊，再给它盖上锅盖，熏三分钟啊，看看熏的怎么样了。哦，哎，你们看这颜色，熏的真是太漂亮了。哎呀，整出来，哎呀，就这大热炕，上炕就得脱衣服，你不脱衣服它热，热的难受啊。哎呀，这凉快多了啊，就我这屋里温度能达到20度，你想多么暖和啊，我这个屁股底下都是热的。来，上来点酒，哎，别说啊，入口比较柔顺甘甜，我就不客气了，开啃了。嗯，哇，这熏猪蹄儿熏的这个味儿这个地道，嗯，作为爱提一族来说哈，我是非常满意，你们看这色泽，哇，这蹄筋儿，嗯，这个咸味儿也是正好，哎呦，我去，嗯，接着喝着，每天这个喝酒吃肉的时候，哎呀，就感觉最幸福的时候了，嗯，我的屁股底下好热乎啊，嗯，烫定那种感觉，你看，着凉了啥的，睡睡炕就好了。这一个猪蹄下了肚了，怎么感觉还没尝着味儿呢？再来一个，来这个，来这个大的啊！看，吃，嗯，嗯，接着整起。一般你像咱们北方这边其实啊还是喝这个浓香的比较多，这个酒可以整点啊，不光是自己当口粮酒啊，还是送礼啊招待人都不错，都有面子，而且很超值，让你喝起来啊，你发现物有所值，嗯，看完全脱骨了吧，嗯，很糯很烂乎，这个配酒那绝对硬菜啊，来干了，哎呀，
这就我挺喜欢喝。我再整点啊，今天视频到这了啊，继续啃，我继续喝。一会儿哈，喝多了咱不怕，咱有大热大炕头，哎，往上一躺，哎，一被一睡，美了。下期再见了，拜拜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大萌，买了五只老母鸡，看啊，一共花了160。今天咱做一个风干鸡，哇，把它的肚子这里啊给拉开，还要把这油去掉，这里边的肺在这里边哈，都处理干净。这性感的鸡屁股呢，咱给它剪掉，喂狗吃，给它压一压，尽量把鸡给它压平，大腿这个地方给它来上两刀，这腌制的时候好入味儿。再把鸡给它冲洗干净，挂起来晾干水分，把锅里加点水，再搁点栀子，这栀子的作用啊就是给鸡上色，开锅之后啊煮个5-6分钟，熬好了，用蜜漏把这栀子给它捞出去，然后放盐，这5只鸡大约700克盐吧，然后呢就是开始炒，把水分炒干，这水分啊炒差不多了啊，搁上一把花椒，继续炒。这一炒，这麻味儿嘎就出来了，好了啊，盛出来。这小鸡儿晾的差不多了啊，咱把这鸡的表面抹上一层白酒，去除异味儿。抹完了酒之后啊，咱再抹这个盐，要揉搓一下，把鸡的表面都给它抹上一层。哎呀，看这颜色啊，黄了吧，漂亮起来了啊。好了，腌制3天，1天给它翻一次面。兄弟们啊，都腌了3天了啊，看都腌出水来了啊。再用温水把这个小鸡表面给它洗一遍，哇，还有这里边给它晾起来，咱用个竹签子把这个鸡给它撑起来，这样晾的时候啊比较好晾。就这样晾啊，兄弟们啊，晾上10天就吃风干鸡。咱的风干鸡啊风干了得有20多天了啊，你们看啊，这黄悠悠的啊，看成色还是非常不错。今天啊咱做上2只，做个红烧风干鸡吧。咱先把这小鸡剁成块儿，先给它搁到淡盐水里泡上4个小时，泡的可以喽。哎呀，再给它下锅焯个水，焯个2-3分钟，盛出来，提锅倒油，放葱姜大料、干辣椒，炒出香味儿，再放鸡块，煸炒一下，炒干水汽，再来点生抽，继续煸炒一下。来点花椒酒，盖上锅盖，开锅炖2小时，出锅喽。鸡肉啊是我最爱吃的，这个风干鸡啊我更加爱吃。来，整一壶。来，兄弟们啊，敬兄弟们一个啊，喝新年美酒，新年幸福。来，整个鸡腿啃啃。辣味十足。
平和咱平时炖那个小鸡儿完全不一样的味道。肉质啊比较紧实，叫咸肉正好。炖的时候啊，千万不能放盐，放盐铁定咸。很是美味，这个味道这个口感别具一格。再来个鸡翅膀，哎呀，我爱吃的鸡翅膀。接着喝着，哎呀，这小酒今年过年我是喝美了哈。哎呀，这个天天都得喝，不喝不行，你不喝你这走亲戚你不喝酒哪能行啊。最近这几天吧酒量练得还行，今天不多喝了，就喝这一碗就算了哈。这个鸡皮还挺筋道啊，筋道昆山。来，兄弟们，干了！哎呀，今天视频咱到这吧啊，下期再见了，拜拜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大萌，25块钱买一个大肘子。今天又要啃肘子了哈，咱拿这个肘子做一个扣碗肘子。然后呢，咱把这个烧焦的表面呢打磨干净。咱再把这肘子下锅焯水，来点料酒去腥。焯个10来分钟，咱就盛出来，把这肘子表面给它抹上一层老抽，上一下颜色。油温60热呢，下肘子炸，把这表面咱给它炸出气泡，炸出虎皮。好喽，盛出来，搁上冰糖，咱炒个糖色，把冰糖给它敲碎，炒到起了大气泡，颜色枣红色，下葱姜佐料，哎，煸炒一下，炒出佐料的香味儿，加水，再来一点鸡精、白糖、生抽。食盐，胡椒粉，红曲米，肘子下锅，盖上锅盖，先炖40分钟，炖了有40来分钟了啊，盛出来，略微一晾，晾凉了，把肘子上边的肉给剔出来，把骨头呢给它弄出去。然后呢，把这肘子给改刀，改刀的话切成一片一片的，但是呢
不要切破这个肘子皮。再给它肉皮朝下码到这个碗里，盛上这炖肉的汤，盛满，上锅开蒸，时间够喽，出锅喽，扣上一个盘子，把这汤汁呢给倒出来，盖上盘子扣过来，哇，很是漂亮。把蒸肉汤汁回锅，搁上一点水淀粉，熬至粘稠，再来上一点明油，再淋到这个肘子上，怎么样，兄弟们啊？这肘子，就看这个色泽，哎呀，就让人垂涎三尺啊！来，整一碗，兄弟们，喝一个。哎，一口下了，一口小酒下了肚，舒服。来，整块肘子肉、肘子皮，这个一凉，这个肘子皮略微Q 弹一些，香，这块肥瘦相间，肘子这么经过一炸、二炖、三蒸，就是工序复杂了点哈、啊，但是是真是好吃啊！哎呀，看这皮，晶莹剔透，口感是软糯 Q 弹。哎呀，这玉店好吃的，首先想到的就是老婆孩子，我得给我儿子留一块啊。我儿子他也爱吃肘子，但是他不爱吃肘子皮，他爱吃肘子肉里边瘦肉。你看，我就爱吃肘子皮。哎，爷俩是互补的呀。香而不腻啊。干了，兄弟们！啊，今天视频咱就到这哈。吃肘子要等儿子一块吃，给他留着，晚点再喝点。下期再见了，拜拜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大猛，好长时间没吃鳝鱼了，今天搞了二斤黄鳝，看这黄鳝怎么样？这都是野生的黄鳝。这野生的鳝鱼啊，哎呀，味道特别鲜美。咱先把这鳝鱼啊，用这个钉子给它钉到这个木板上。然后呢，咱给它剔骨，去掉内脏。看这剔出来的鳝鱼肉，咱给它切成小段。再给它撒上一点盐，再给它抓一抓，主要就是、啊、去除这个鳝鱼的土腥味儿，冲洗个几遍，不干净就行。黄瓜一根，从中间切开，再来一刀，再把中间的黄瓜瓤给它去掉，然后呢，咱给它切成小段儿，再来一点葱段儿。再来点泡椒切碎，这姜呢切成大颗粒，起锅倒油，放上一些大蒜，
再给它炸一会儿啊，炸到表面发黄，起了气泡，捞出来，再把鳝鱼下锅，煎炒一会儿。再搁几粒花椒继续炒，激发出花椒的香味儿。再下姜块、泡椒、豆瓣酱呢，来一点，继续煸炒。炒出红油，放黄瓜条和葱段，翻炒一下。大蒜呢也搁进去，炸好的大蒜，加上一点水，开始调味儿，来点鸡精、食盐、胡椒粉、生抽，再来点白糖，烧两分钟，出锅喽。尝一尝咱做的鳝鱼味道怎么样？麻辣鲜香，不同寻常，太鲜味了，一点那个鳝鱼的土腥味没有都没有，而且是蒜香浓郁。哎呀，这个鳝鱼啊，做好了哦。这小味儿，满满川香的味道，很是地道。就是这玩意儿吃起来太贵了，就这几斤，100块钱，两斤，贵玩意儿，但是真是个好东西啊！来，接着喝着。一口神仙酒啊，幸福生活全都有，就爱这一口。充分的入味了已经。兄弟们，再就是哈，我的经验，吃这个鳝鱼哈，买这个鳝鱼一定要买野生的，不要买那种养殖的，没法吃。哎，你这个野生的，你这么一吃，哎呦，这口感是养殖的没法比的。来，兄弟们，干喽！这是一个猪肚，个头不小。这是有个3斤多的猪肉，这边是一些猪皮。大家好，我是大猛。看到这些食材了吗？今天啊，咱做个特色的下酒菜——罗汉肚。这个猪肚呢，搁上白醋、食盐、面粉，然后给它揉搓一会儿，主要就是去除这个表面的粘液和异味。这上边还有一些发黄色的东西，这个要给它弄下去，这玩意发苦。再给它翻过来，这些油给它去掉，要去的干干净净的。猪肉上的猪皮要给它剔下来。这些猪皮呢，还要把表面给它烧一遍，去掉皮腥味儿，还有这些残余的猪毛。咱再用钢丝球把这烧焦的猪皮给它打磨干净，终于基本上弄干净了。
再给它凉水下锅，焯水，煮好喽，盛出来。咱再把这猪皮啊，这个表面这一层的肥油给它剔下来，要给它剔得干干净净的。清理完了，再把这猪皮呢给它切成长条，再给它来点盐，然后呢用手给它来回的搓一搓，主要就是去除哈这个上边残余的油。搓完了接着冲洗干净，来回给它弄上几遍，再来切这个肉。肉呢咱给它切成长条，来点生抽、蚝油、五香粉、葱姜汁，再来一点盐、白糖、胡椒粉，来再给它搅拌搅拌，搅拌均匀。看着猪肚了吗？用竹签子把这小孔的地方啊，给它剜个口，然后给它扎起来，防止它漏液。哎，然后给它掰断。这猪肉和肉皮呢，咱往里边装，全给它装进去。这个猪肚个头不小，没问题。这些肉啊，全给它装进去了啊。还是要用竹签子给它穿起来，穿的时候啊，给这么挽着花穿，就是给它密封好，不能让漏气。给它掰断，还要给它整个的压平。凉水下锅开始煮，这开锅之后啊，最起码煮一个半小时。这马上要开锅了，你看这个地方鼓起来了，这里边有气啊，咱给它捅个窟窿，哎，捅个小眼儿，排一些气，出来的浮沫呢给它打出去。煮了一个半小时了啊，出锅喽。咱给它放到一个大盘子上，压上一个菜板，上边再压上一块砖。现在天气冷，不用放冰箱，就这样压一晚上，明天就是一道下酒菜。兄弟们，压了一晚上了啊，你们看看吧，怎么样？切开看看。你们看这横切面还是非常的漂亮，咱切成薄薄的厚片，怎么样？这是正八经的下酒小凉菜罗汉肚，必须整一壶来喝着啊。哎呀，尝尝我这次做的罗汉肚味道如何？来这么一片，晶莹剔透啊。口感 Q 弹，味道是真不赖啊。可以用美味极了来形容啊。真不错。哎呀，咸淡适中，
怎么样？就这小菜下酒啊？妥妥的硬菜。所以啊，今天必须多整点来。这外边包着这个猪肚哈，别说，呵呵，吃起来这口感，它就是别具一格的美味。来。怪不得叫罗汉肚啊，吃个罗汉肚，喝了小酒，哎呀，一碗下了肚，快活似神仙啊。行了啊，兄弟们，我再整一碗，今天视频就到这吧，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